啊。
Hello， 嗨，还记得我们上次在造树牌这支影片做了一个全民票选吗？对，就是你心目中第一名的营区，是第一名的营地就是亨野草堂。对，亨野草堂。那我们现在人就在这里。对，又回来亨野草堂了。但我们带了新朋友，然后一起来体验，就是他心中所谓的第一名的这个营区。那因为新朋友是完全没有露营过的，就想说让他的第一次体验是可以有一个很美好的一个经验，然后就可以顺便推他入坑了。我朋友是女孩子嘛，他们的想法是，就是露营怎么可以洗澡？就是觉得户外是不能洗澡的，或者是觉得露营那个乱卫浴可能很简陋，没有安全感。可是昨天带他们来看到那个卫浴，每一个都是很厉害。对，它这个是5星级 Villa 级的卫浴，没错，非常漂亮。那我每次来的时候都在想说，它到底是怎么维持的？我今天终于知道了，原来营主是每天，几乎每天他都会蹲在地上，把那些石头掰开，然后地板刷一刷之后冲干净，再把石头铺回去。我刚吓到太敬业，太敬业，吓到所以其实一个营区营主这样子认真维护下，他荣获第一名真的是实至名归。没错。对。那因为这一次我们算是第2次来了，所以我们有再好好的把每一个区站位都细细的研究了一番。应该说这次带了比较多的朋友，所以其实每个营位我们都有稍微看一下说，
景色怎么样？对，那其实真的每个营位都很不一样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像我们朋友有搭清风区，清风区的部分啊，比较除了我们之前讲到就是一张包区，然后比较隐秘以外，那其实还有一个特色是我们今天坐在那个清风区，抬头往上看才发现的，是很漂亮，光透进来，对，枫叶的那个形体。清风区这是我们之前没有想过的，也没有看到的一个画面。没错。另外一个朋友搭在站板区，如果是你想要有比较好的视野，然后又想要比较好的景色的话，我觉得站板区可以考虑。而且站板蛮有独立区域的感觉，而且看下来应该也可以看到，就是银杏区，就是树叶的颜色是黄色，所以就整个营区是金黄色的。OK， 所以视野最好的应该就是所谓的站板区。站板区每一个营位都很适合你都去搭搭看，或者每个季节你来都会看到不一样的点。那这营区呢，它是宠物友善，而且是认真友善，因为营主本身就是有一只狗，我们的营狗叫做卢卡。今天应该总共有4只狗，5只，加卢卡就是5只狗狗。然后其实就是直接放绳，大家就是自由的这样走，然后一起玩。对，不过大家就是都会很关注自己狗狗的动态啦，所以其实就蛮舒服的，狗狗也很自在，很轻松。没错。因为最近有蛮多朋友在问我一件事，就是因为我们都睡行军床嘛，那现在天比较冷了，他们就问说这样背不会凉吗？其实说实在的，如果行军床单睡的话，背是真的蛮容易受地气上来的那个湿气而感觉到凉的，所以我们自己是有铺那个睡垫啊。对，就是再加上一个睡垫，再加上一个睡袋，这样睡起来就是蛮暖的。那睡垫的话，就是我们那块睡垫原本是打算要拿来作为车路用的，那只是因为不小心就进入到露营的这一条路了，所以我们的睡垫就把它拿来当做我们行军床的睡，而且尺寸也刚好，所以摆得上去。它厚度是3公分，然后支撑力也蛮好的，对，就是觉得还行。挑选睡垫，我自己有一个想法，就是毕竟我们在露营，所以其实在外面的话湿气是很重的。那我个人会比较建议，就是挑材质是要不吸水的OK， 对，它不会干醉的这种材质。对，所以我觉得那块睡垫还不错，它既坚固就是透气，因为它的表面是棉麻的材质，就会蛮舒服。然后它后面它又是那个防滑的，所以你并不会说行军床睡一睡之后，它早上起来歪掉。有时候我们也会把它拿来当瑜伽垫，在户外的时候做伸展。那像小狗踩脏了也没关系，拉链拉开，直接丢洗衣机洗就行了，差不多半天左右就干了。那因为它里面是用 POE 加 PE 的材质，支撑性比较好，那跟其他床垫相较之下是真的不容易损坏，也比较不会发霉，它可以用很久，所以我觉得 CP 值上是挺不错的。因为行军床睡起来，我觉得就比本身那个我们原先的充气床垫还来得舒服。然后再加上了这个床垫下去之后，就是加倍的舒服。对，推荐。好，那刚刚有讲到，就是我们睡行军床，我们有铺了一个床垫，那上面其实我们又多加了一个睡袋，不就是用的是那个 Nanga 的30周年纪念款，我们那时候也是用抢的那时候是我们还要设好行事历，然后几点12点整的时候，我们2个就是赶快就是轮流，然后去注册啊、会员啊，还要输入，然后去日本的网站上抢到的。没错，然后它的规格是用西班牙鹅毛，它的羽绒系数是600，所以基本上它可以应付就是0到5度左右的气温都可以。说到这个，因为其实它这个上面提供的这个几度到几度的这个参考值啊，对，它是属于干燥气候下的。OK， 所以像台湾它是真的是湿度也比较高，对，所以其实我们要再帮它再加个5度的室温。可以大概这么算啊。对，这就是我们目前在冬天就是使用关于睡觉的装备。那看起来应该在10度左右，应该都还撑得过，因为昨天其实也睡得很好，而且我们也没再用电热毯了。对，电热毯也没用，然后又是睡行军床，因为大部分人会觉得行军床到冬天没办法。对啊，背凉啊什么之类的。增加这些小东西，它就会优化你的睡眠品质。好，所以当然也想问一下大家在冬天的寝具选择是怎么样的一个配置呢？然后在这些选择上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问题，都欢迎在留言上跟我们讨论哦。没错，
好，我们要去露营喽，拜拜。下班了，下班啦。真是，这什么穿搭？超帅，真帅。然后绅士袜配拖鞋。